将两根线捏好，用下面的绿线绕大拇指一圈，用食指摁住。绿线在红线的左侧，再用上面的红线绕食指一圈，红线再从大拇指上的绿色线圈中穿出，用手指按好。接下来先收紧下面的绿线，再收紧上面的这根红线，第一个舌结就完成了。然后不断重复之前的步骤，连续打几个舌结。